好，再来要关心到的是前新竹市长林智坚论文抄袭案，在今天下午2:30召开了准备庭，但是呢，前一天立院协商总预算案，林智坚的指导教授，也就是国安局长陈明通却说，这个案件呢是冤案。对此，论文案当事人之一的余振煌透过了律师回应说，他不认同老师陈明通的说法。而王世坚呢，则大呛说，什么样的老师就有什么样的学生，要陈明通好自为之。至于被问到说是否要向林智坚来道歉呢？王世坚呢，忍不住怒吼。你怎么看一下局长说是冤案呢？刚开完庭的前新竹市长林智坚听到问题一样不回应，加速走出北院，倒是自己的指导教授国安局长陈明通前一天大声替他抱屈。林智坚这个案子很确定是一个冤案。立院殿堂公开替学生林智坚辩护，国安局长陈明通前一刻还坐着猛举手要求发言。法院要开议了，所有的证据包括郑明忠委员、温碧霞委员都看过，这是一个冤案，我在这里必须说明，通过这样的东西我没办法接受。只是不仅在场的蓝营立委听不下去，日前才大呛林智坚是草包的北市议员王世坚再度开炮，什么样的老师就有什么样的学生啊。陈明通自己扪心自问，陈明通你自己的素行都有风声的啦，因为现在国安的重责大任在你身上，你自己好自为之。现在还有人说要求我跟林智坚道歉，Never over my dead body， 有这么扯的事情？王世坚忍不住怒火，而提高林智坚抄袭自己论文的调查员余振煌，听到陈明通这番话，心里头又是什么滋味？因为这是陈明通教授他的发言，那我们原则上还是尊重他自己的言论的部分。谁才是受害者？现在是司法说了算。接着报道。